红头船拼装教程，先拼出船身，注意色彩搭配。接着拼船头，这里配件用了2个6边片加1个双销件。船尾船舱注意要留出缝隙作为窗口。另一边也是同样操作，把船尾封住，再加1层窗口。封上船舱顶部，再加点细节，顶部加上围栏。在船板上装2根桅杆，这根桅杆需要2边用垂直梯式固定，再用配件做2条船锚固定在船头。船尾再接上1根小桅杆，在3个桅杆接上帆布跟链条。最后在船头下方接上一些浪花，船头一大一小2朵浪花，两侧各装1朵小浪花，这样造型就完成了。